12月29日一早，从泰国曼谷飞往韩国沃安的济州航空 7C2216 航班降落时，飞机硬生生地滑出跑道，撞上跑道外墙，断成2截并起火。机上181人，除2人获救外，其余人员全部遇难。不是说好飞机是世界上最安全的交通工具吗？但这2天客机事故坠毁的新闻几乎出了连载合集。今天我们来聊聊，到底韩国2216航班发生了什么，导致惨烈的空难？究竟是鸟机还是人祸？济州航空的这架737-800客机，根据显示于2009年8月出厂，机龄15年。关键是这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生类似事故了。就在今年1月17日，一架在福冈机场降落的韩国济州航空波音737客机在滑行过程中偏离出滑行道，误入其他区域。尽管这起事件没有造成人员伤亡，但福冈机场事务所表示，驾驶员与空管人员的交流是正常的。这起事件应该是由于客机驾驶员未遵照空管人员的指挥而导致的。而今天出事的飞机从雷达数据看，在飞行着陆前数据都属于正常，没有异常情况，但在遭遇鸟击后并未放弃起落架，这就有些奇怪了。根据资深专家分析，飞机遭遇鸟击最有可能导致机组注意力分散，但并不会直接导致起落架无法放下。这有2种分析，一种是鸟击碎片确实击中液压系统，导致起落架无法放下；另一种可能是由于机组过于疲劳，鸟击后机组急于落地，操纵出错，忽略了放下起落架，造成飞机失事。结合今年初的事故来看呢，这期事故可能真不是鸟击那么简单。作为韩国最大的廉价航空公司，其已在11个国家和地区开通了46条航线。出事当晚该航班凌晨2点才从曼谷起飞，到达韩国时已是早9点，所以飞行员出现疲劳和反应迟钝有很大可能。要知道，飞机跑道减速主要就3个办法：襟翼扰流板、机轮刹车、引擎反推。其中机轮刹车非常强大且关键，由于采用碳复合材料制作，机轮刹车可以承受超高温度对刹车盘施加强大压力，从而产生制动力。没有起落架，自然机轮刹车就无法产生作用，所以飞机才会滑出跑道。涉事飞机为波音737-800型客机，这款飞机绝对算得上问题客机。数据显示，波音737-800全球累计发生超过20起空难事故，造成612人遇难。该机曾出现过方向舵在极端温差下出现操控失灵、飞控系统的无线电高度计故障，导致电脑操作系统误以为飞机已经着陆，自动降低速度，进而失速坠毁。还有前缘凤翼滑轨因制造过程不当导致水平尾翼脱落等等系列设计制造问题，五花八门啊。该机近1年曾涉及多起起落架异常引起的事故，不过均未造成人员伤亡。比如2023年8月20日，阿拉斯加航空公司一架737-800左侧起落架遗失。为什么脆弱的小鸟会造成如此大的破坏力呢？据国际民航组织统计，全球每年发生飞鸟撞击事件多达2万多起，仅2023年1年就发生了1.84万起鸟击事件。但飞鸟撞击发动机是引发绝大部分严重事故的关键原因。同样是撞鸟事故，撞击位置不同，结果便有巨大差异。比如就在今年的12月5日，国航4539号航班在降落厦门高级机场时，飞机机头与一群飞鸟相撞，仅挡风玻璃和机头破损。后续该机降落飞行时并未受到影响，甚至当时机场的客服部门都没有接收到相关报告。但如果飞鸟撞入发动机，毁伤效果就会呈现指数提升。不同于撞击飞机前挡风，涡扇发动机叶片极其脆弱。举例来说，一只2千克重的飞鸟在撞上时速5000公里的飞机时，能够在局部形成2兆帕的压强，相当于近距离承受一颗手榴弹的威力。爆炸产生的碎片速度大到能将机舱外壳击穿。比如2024年11月，海南航空 HU428 罗马飞深圳一航班在起飞过程中，右侧发动机遭遇鸟击，右发立刻起火，引擎发生动力喘震并停车。所幸飞机左侧发动机正常工作，压油路也并未受到影响，机组人员迅速做出反应，安全降落在罗马菲乌米奇诺机场，所有旅客安全下机。为此，全世界都在想办法提升相关安全性能。就在2009年哈德逊河迫降奇迹后，美国开始研发新款肌肉空气炮，对着飞机涡扇引擎打击。同时，多家大型航发生产企业也在不断改进涡扇叶片设计，比如加厚叶片。但根据相关研究，这么多年以来，尽管发动机安全性设计不断改进，但最终结果是新老发动机面临鸟撞的损失几乎一样。为什么民航客机总是与鸟类相撞？不是因为飞鸟喜欢撞击，而是绝大多数情况下它根本躲不开。类似于飞蛾扑火呀，飞机巨大体型和噪音本身就对鸟群有极大的吸引力，看见这么大同伴都想凑上去看看。但由于双方体型悬殊巨大，所以鸟类根本无法感知飞机速度到底有多快。
民航客机起飞速度一般在200至300公里每小时之间，大多数鸟类的飞行速度在40到70，也就是说鸟类在贴近飞机100米内的时候，它无论做什么动作都无法躲避撞击，更不用提飞行员驾驶100吨重的客机做机动躲避动作。航空安全无小事，韩国客机撞降事故为我们再次敲响了航空安全的警钟，但目前看这口钟都快被敲烂了。